人女生下班不社交，回家做饭不拉。出门上班啦！今天要切的菜，今天要做的饭巨简单。前2天在我舅妈家学了一个新菜，也不能算是新菜了吧，应该算是老菜新吃，是一个炒绿豆芽，但我舅妈炒的特别好吃。照例炒个青菜，是黄心菜和香菇，香菇切小片片，这块不要，这块真的有点硬。再过2天应该就放假了，就不做饭了。这一年收获真的颇丰，得到了大家的喜欢和支持，真的很感谢大家的陪伴。希望明年我们能够继续陪伴，我争取拍出更好的作品。最近这个时间，这一年的过得好快。我今天去买肉，卖肉的大哥还跟我说，这感觉每天都在做一样的事情，这一年结束啦。我今天买到了巨好的绿豆芽，就是它每一根都很干净哦，很难得，然后真的是超便宜又营养的海鲜。做一个香菜炒牛肉，但是今天的香菜有点少，冰箱里就剩一根香菜，我就用这一小根吧。反正香菜在里面也是个点缀嘛，一定要来点小米辣哦。我再来一根吧，一点泡椒汁都快没有了。泡椒，这个好胖哦，胖嘟嘟的。大蒜时间，今天的菜就备好啦，开始做饭。这个牛肉是加了小苏打、酱油、蚝油，还有一点料酒、13香，提前腌制的。好消息，我今天终于不用电饭锅蒸海虹了。来点姜片儿，等会儿蒸就好了，因为它只需要10分钟。我们先来炒菜，先来做我舅妈研究的炒绿豆芽。我舅妈会放花椒。好样了，5块钱这么大一碗。清蒸海虹，花椒炒的绿豆芽，还有一个黄心菜炒香菇，香菜炒牛肉。开饭，大家晚安了，拜拜。